再厉害的咳嗽也怕这味便宜药人人用得起，能治疗多种咳嗽，因为好用又便宜，很多药店喜欢藏着不说，所以很少有人知道。但樊医生今天就给大家分享，看完别错过了，它就是咳素停糖浆。最近越来越多的人咳嗽，这味便宜药，不管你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气阴两虚引起的干咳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咳嗽、气喘等等都能用。尤其在冬天，咳嗽更是容易反复发作，一咳就咳嗽不停，这时都可以试一试咳素停糖浆。它主要有枇杷叶、麻黄、桔梗、桑白皮等多味中药材组成，具有补肺养阴、润肺止咳、益胃生津的功效。有这些咳嗽问题的朋友都可以在家常备着，你学会了吗？